机油作为发动机中至关重要的润滑剂，很多车主在选购机油的时候，经常会思考选贵的还是便宜的。贵的贵在哪儿？机油盒上的专业术语又是什么意思？大家好，这里是三居兄弟，给爱车挑选机油，就好比人买洗发水，发质不同，洗发水也就不同，讲究一个合适。这期视频我们为各位车友准备了一份详细机油入门指南，让大家能根据自己的车型挑选一款最适合的机油。同时，我们也会讲很多实用的机油知识，还请耐心听完，你一定会有所收获。如果说发动机是汽车的心脏，那么机油就是汽车的血液，它承载着发动机润滑、清洁、冷却、密封、减少磨损、防锈、防蚀的使命。目前最常见的换机油的方式大致分为3种：4S 店、汽修店、网购。4S 店省事但费钱，4S 店采用的机油一般是原厂机油，这类机油一般是符合汽车厂商标准的贴牌机油，机油厂家花钱认证一下就行。后面我们会说下大众的标准，但是俗话说得好，羊毛出在羊身上，这个认证和贴牌的钱最终还是会落到我们消费者身上，这就和我们日常生活中的联名款是一个道理，这也是 4S 店贵一点的原因之一。汽修店呢，鱼龙混杂，小白进去货是否对版全凭老板良心，这个不必多说，经历过的懂得都懂。网购是最便宜也是挑选范围最大的渠道，但是网购之前我们需要知道爱车所需的机油标号，有相关的知识储备才行。想要知道这些非常简单，只要掏出随车附赠的车主使用手册，它是除该车工程师以外最懂你爱车的东西了，一切的保养规范以它为准。为了覆盖到尽可能多的车主，我们这里就以朗逸举例，强调一下，本期视频不含任何品牌方的广告。在朗逸的使用手册中，我们可以清楚的看到官方给出的机油规范，并且还根据排量的不同给出了最合适的推荐。因为大众给出的标准和我们常见的年度分类法不一样，所以我们就需要简单翻译一下。我们这里以推荐朗逸使用的 5W40 举例，正确的标号写法只有这一种，如果机油盒上印的是 5W-40 或者其他的，全部都是错的，说明这个机油是有问题的。5代表的是防冻指数，也就是发动机可启动的最低温度。强调一下，这里的5代表的不是-5摄氏度，而是-30度，0则是-35度，数字越小越好。中间的 W 则是冬季 winter 的缩写，即代表该机油冬季可用。W 背后的40则代表的是发动机在100摄氏度下的粘度，具体是多少我们后面会讲。目前只需要知道数字越大越好，数字越大代表粘度越大。国内大部分车型都能在这张表里找到合适的标号，有需要的观众可以暂停观看。此时观众可能就疑惑了，除了官方标号以外，我还可以加其他标号吗？这是完全可以的，因为官方给的标号往往是基于能用的标准去定的，一般都是最低标准。如果是经济条件较好的车主，想换更好的机油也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这里强调一点，机油要用高于或等于厂家标准的，不然可能会损伤发动机。这里我们依旧拿朗逸举例， 1.5T 的车型推荐的是 5W40。之前我们说了， W 之前的数字越小越好， W 之后的数字越大越好，因此可供我们选择的有 5W50、0W40、0W50。除了标号以外，我们还需要知道机油的种类。目前市面上最常见的机油种类分为3种：矿物油、半合成机油、全合成机油。和大家所熟知的纯天然才是好的不同，机油是反着来的，在相同标号的情况下，全合成才是最好的。矿物油是直接从原油中精炼出来，后续没有经过人为加工过的油，合成油则是人工裂解聚合出来的油，在相同低温下，同标号的矿物油流动性偏差，润滑效果没有合成油好，发动机在冷启动时的磨损相对更大，并且更容易挥发，换油周期一般为5000公里。为数不多的优点就是相对便宜，不过这类机油车主在经济条件允许的情况下，还是不要选购了。合成油低温流动性更好，不易挥发，对高转发动机的保护效果也更好，并且可以调出的机油标号范围也更广，换油周期为10000公里。这类机油的价格相对贵一点，对价格不敏感或者十分珍惜爱车的车友可以优先考虑。如果该机油的基础油都是合成油，那么就叫全合成机油；如果是按照比例与矿物油混合出来，那么就是半合成机油，其性能正好卡在二者之间，对价格较为敏感，但对又很爱惜车的车友来说是个不错的选择。这里需要强调一下，这个混合比例不一定是50:50，因产品而异。看到这儿，机油已经算是初步入门了，能给自己的爱车选择合适的机油了。但是我们会发现，明明2个机油标号相同，价格却天差地别。即使是同品牌不同系列也是会如此，除去品牌溢价这种不可避免的因素外，的确是有差异的。我们刚刚说到的20、30、40、50，它代表的不是一个具体的数值，而是一个范围。我们直接看美孚1号和美孚全合成的 5W30 的详细参数，我们就会发现美孚1号的纸面数据是强于美孚全合成的，所以说贵还是有贵的道理。在挑选完合适的机油后，又会有几个困惑车友的问题：什么时候该换呢？机油变黑了一定要换吗？每次剩下的机油要不要扔？能不能留到下次用？
机油能不能混用。不同种类的机油换油周期也不同，一般来说，矿物油5000公里，半合成油7500公里，全合成油10000公里。这里只是个大概，现在也有15000公里甚至更高的，具体是自己的情况而定。但我这里建议是在机油厂商给的基础上，提前10%的公里数进行更换。假设目前在用的是10000公里一换，那么到了9000公里就差不多该换了。但有一点需要注意，即使没有达到公里数，大部分机油也要1年一换。机油变黑了要不要换？这个问题也是绝大多数车主十分困惑的。黑了就要换，这句话肯定是没有错的，但是从性价比的角度来说，它很浪费，因为导致机油变黑的原因有很多。首先，机油除了润滑，还有清洁的作用，它会清洁发动机中的积碳，而积碳是黑色的，久而久之，机油也就被染成黑色的了。只要你的机滤能正常工作，这就是没有问题的。再就是高温氧化等等原因，所以决定我们是否要更换机油的关键因素是公里数。4S 店和汽修店只是中间商，他们不会比产品公司还了解自己的产品，而且就算机油盒上标注的公里数是极限距离，那么也只要提前10%的公里数进行更换就好。每次用剩下的机油要不要扔，能不能留到下次用，量多量少都可以留着，但是要尽量放在阴凉干燥的场景中，避免机油和水蒸气过多接触，这样在下次使用时才不会变质。机油剩余量少的可以放在后备箱，因为机油在日常使用过程中也是会有所损耗的，剩余的我们可以当做消耗的补给。有的车主可能喜欢时不时的换个机油使用，就会产生上次用剩下的能不能和新买的机油混着用的疑惑。其实只要是正规机油，完全是可以混用的，但不建议这么干。即使这么干，也最好尽量将比例控制在10%以内。首先，每个品牌因为技术和方式的不同，产出的基础油也是不同的，他们为了调节到符合 SA1 的标号，所需的添加剂配方也是不同的。如果在特殊情况下需要进行比例相差不大的混用，在选择机油时优先记为品牌、种类、标号，因为标号不同只会使机油粘度变低或者变高，不会产生其他不可控的因素。所以机油贵不等于万能，选机油不要盲目看价格，而应该先看看自己的发动机适合什么样的机油。以上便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了，感谢你可以看到现在。如果你觉得本期视频对你有帮助，不如给我们一个关注和一键3连。如果你有自己的小妙招，也欢迎在评论区补充。我们下期再见。